他上届是那一组，好不好？对，他很早就来。哎，先看完，我们先看完这个战队联赛吧，然后再去看排行局。耶，哎呀，我忘记换那个了，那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换什么嘛？我刚才忘了换那个 OB 界面，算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看第二场啊，第二场这个红色的神族就是 Clavy 啊，是出现在了右下角的四点钟的位置，而左下角蓝色的这个神族选手就是 PS Moonsun 就是日月啊，然后要和这个 Sealed 他们两个的执政官组合要对阵 Clavy。Clavy 其实也是算这个 FAFA 啊战队 FAFA TOS Next 战队的一个很强的得分点的。Clavy 算是。在国内也算是一名比较有实力的选手了，对，业余高手。两气 Clavy 的整个风格啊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他比较喜欢什么呢，两矿极限运营，运营呢就直接打一个极限一波，他的极限一波有时候职业选手也看不懂啊，他们说这种太拼了打的，但是往往就是这么拼的战术呢反而能够获得比赛胜利，没有错。不过这样的这种战术是你在这种联赛上，特别在这种杯赛上你是拿不到什么成绩的。对，但没关系啊，他本身就是战队联赛，只要能获胜就好了嘛。战队联赛他就往往可以打赢那些，就是哎呦，就把自己农民砍出来、这什么情况吗？这算了呀，我们当没看到没看到、有点紧张啊，我估计。哎，两个人执政官为什么会这样嘛？我招不住了。不是，可能就顺手甩下去嘛，没注意嘛。待会儿直接出 VR， 出个冷静，直接把这个运回来。嗯。好，前期双方的开局啊都差不多。都是两兵营使徒对飘啊。对。但是这个两兵使徒跟 Clavy 两兵使徒完全是不是一个档次的，一个人操作这个。操作感完全不一样， Clavy 只能进一个防守，防守是还是可以的，但进攻这个就不靠谱了。对，出来把这个农民打死吧，看着烦。哎，不要急。你不觉得很多人上来就把这个农民起手就打死吗？家里面是两使徒，然后接两追猎，而这边也是两使徒之后接了第三个使徒，这运营出问题了，哎。是运营出问题了吧？他接了个单使徒是什么鬼吗？他可能是开矿吧，没有充分的利用这个产能。正面大家互换了一下啊，换是对的，换了就直接开矿，但两个人都开矿了呀，打不死呀这使徒。对，刚才所以我觉得他有点失误，你有这种感觉没有吗？难道这个一个农民的影响有那么大？这不会啊，应该没有，应该没事。克莱比两追猎一使徒压制，家里面直接放的是 VR， 家里面直接放的 VR， 很稳啊。说我感觉总不是慢一拍、这个。对啊，我就一个农民没有影响那么大吧。你是不是感觉就一个农民好像影响很大的样子？就说不清楚这种感觉。嗯，反正就感觉都总是慢一拍。VRVC， Clavy 是直接 VRVC， 家里面是开了个炮台守了一下啊。我随着这个比赛、进程啊，我觉得执政官的这两个人之后应该会很有优势。对，不停的用使徒在这边找机会。Clavy 是兵压出来，没用啊！你兵压掉我就飘进去，你怎么办？对，强行换哨兵吗？没敢换。其实刚才如果他是这两个飘进来，然后配合这两个使徒，四个使徒上来，他可以把他吃这波追猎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哦，我有，就得赶紧走。追不死。差一下啊，强硬追是可以有机会的，但是你这不敢上去啊，这上去全倒，很大的呀，上去就全倒。家里面 Clavy 是直接不朽，然后使徒攻速，而日月他们选择的是两个人更好操作的冷静啊。哦，还在往，哎呦，没进去，漂亮漂亮漂亮，
堵得非常的漂亮啊，细节很好。你看 Clavy 的整个风格还是就是两框运营，他的整个细节做得非常的不错，就没有任何的损失，然后两框就不停的造兵啊。哎，不要急，我觉得日月他们现在不要急，他们现在需要就是运营发展，对，就这个冷静，他这个冷静对骚扰起来。Clavy 刚刚补兵，这个波就是日月他们的一个优势期，对，执政官的优势就在这里，我可以不停的用打水晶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在操作嘛？不，这个这操作什么东西啊？这个这跟操作有什么关系吗？你这个操作至少点两个农民嘛，对吧？你一个人在操作这个冷静啊？刚开始是一个人操作，这不可能两个人操作的。那整个运营好像都是慢很多啊，两个人运营都运营不过，那也没什么好说的。这冷静就不停的在侦查，但没用啊，没找你找不到机会，侦查是没有意义的。你现在要找机会，发挥两个人的一个优势，对吧？对，去杀点农民，这才是你现在应该做的事情。克莱比现在是直接用这个幻象凤凰去看一下你有没有开三矿，如果你开三矿，他就一波了。而日月他们现在也没有开三基地啊。哦哟，他直接往外走了，直接打一波了，直接打一波了。他的风格就是这样两框一波嘛，但是我觉得没看到三基地他也打一波，这个有点拼吧。家里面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。但是有炮台，骚扰的力度不是那么大，正面已经刷了很多兵了。这个时候要拖 VG 啊， VG 好了之后刷两个白球，这波是可以稳稳的挡住。好，再来一波使徒。有没有白球？没白球要倒了这波。Clavy 真的很凶啊，这个两框一波打的。刚有白球，有，赶紧合，他因为有两个炮台。有炮台可以，哎，强行飘进去。什么飘进去啊？再开炮台啊，上面还有两个水晶呢。我没看懂啊，这个飘，虽然农民，哦，家里面农民也死惨了 ，Clavy。这两个人执政官的确是这样的，找到一个缝隙啊。哎，他这个往里飘有点太拼了吧。两个人互杀了一波农民，15个20个，这边克莱比还是要顶，但是有白球了，立场隔一隔，他没办法，他现在不顶就输了。对，好，踩开立场啊，这个时候可以，白球摸得很爽啊，这个地方直接挤出去啊，兵力已经不能正比了。对，还是执政官啊，我真的，执政官的优势还要扫。哎、啊，执政官的优势真的就是，你把你打我的时候，我永远有波兵在扫你。是的呀，这就是执政官呀。对，那这样的话打成1:1。